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针对台湾问题再放狂言，妄想干涉中国内政，挑衅中国主权。那么，现如今的日本有这个实力吗？所谓的日本自卫队实力强大说法究竟如何？对比解放军又是怎样的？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昨天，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在台美组织的一次网络会议上，对台海问题发布看法，并针对中国内政问题指手画脚。他对台独势力表示，如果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他接着延伸说道，如果日本有事，那么就是美日同盟有事。根据专家分析，这句话的意思实际上就是，如果大陆对台动武，那么这事儿就成了日本的事儿，美日又是法律意义上的同盟关系，这样台湾问题可能招致美日的武力干涉。而随后安倍则开启了疯狂吹嘘模式。他说，他上台后对日本的军力发展尤为重视，尤其是日本海自和空自，基本上是年年涨军费。现阶段，日本空自已经拥有了147架先进的 F-35AB 隐形战斗机，还频繁和美国进行了密切的军事演习。他接着开始挑衅一个中国原则，声称支持台湾加入 WHO 和区域贸易协定，台湾完全有这个资格。后面针对中国大陆，安倍又开始胡说八道，大放厥词。他无理指责称，从1990年代到如今，中国军费增速惊人，现在的中国军费是过去的40多倍，是日本军费总量的400%，而且在未来的30年，中国在军事方面的军费增长将达到年均7%的增速，因此日本必须做好准备。最后，安倍又扯到了老生常谈的钓鱼岛问题。他说，日本在钓鱼岛和台湾同样面临大陆所谓的挑衅。他还认为，台湾要和日本一样进行超前部署，都是为了防范中国大陆从空中与海上的军事威胁。而且，日本的南部岛屿距离台湾仅100多公里左右，如果发生冲突，那么势必会影响到日本本土。日本绝不允许此类事情发生。安倍对台湾所谓的力挺，立刻遭到了臭味相投的台独势力欢迎。他们纷纷在安倍的推特上留言，要求安倍访问台湾，媚日姿态令人作呕。而在这之后，安倍的挑衅言论遭到了我国外交部发言人的有力驳斥。不得不说，近一段时间以来，日本也学美国这个主人，开始有模有样地打起了台湾牌，在台湾问题上大放厥词，和台独势力紧密勾连，并且无所顾忌地屡次挑衅大陆底线，这严重地损害了中日之间的关系。那么，我们收复台湾时，日本到底会不会干预呢？安倍叫嚣的这些 F-35战斗机，对于我解放军又有多大的影响呢？虎妞觉得，首先，安倍个人现在并不代表日本政府，他只是日本的前首相。他讲这么出格的话，就是在给自己造势，捞取政治声望。不排除安倍以后还要重返日本政坛，还想再当首相。不过，这也反映出日本国内高层对于中国议题，那就是逢中必反，坚定跟随美国的脚步。从军事上来看，目前日本没有实际的能力能够阻止解放军收复台湾。如果解放台湾，解放军的空军将在台海周围和地面远程火力支援部队一并快速摧毁台湾空军，并且争夺台湾空域制空权。海军除去登陆舰队，其他战舰也将前往台湾以东海域，确保对制海权的控制。如果这样，日本还是打算进行武装干预，那只能说是太头铁了，自己作死。现阶段，日本订购了147架 F-35战斗机，其中仅有20多架到货，这数量尚不及东部战区装备歼20总数的一半。因此，如果是要动用 F-35，那么将会被我军优势数量且质量更好的歼20联合打击。这还不算，解放军手中还有更多的反隐身战机发包。更糟糕的是，日本在南部的几个装备 F-35战机的空军基地，也是处于我火箭军的中短程弹道导弹射程覆盖之下。如果日本没事儿找事儿，这些基地被抹除也是分分钟的事情。F-35能不能来得及起飞都是个问号。如果日本出动海自干预，那么下场会更加凄惨。日本海自仅有的几艘盾舰是无法防御我海军055的反舰导弹和其他超音速导弹的饱和攻击的。更无谈解放军还有强大的海军岸基航空兵和航母舰载航空兵支援。现阶段，日本海自和中国海军差距明显，在任何状态下都不是中国海军的对手。因此，经过分析，日本这点武装力量根本无法阻止我解放军有组织解放台湾。
所以日本开始在亚太地区配合美国对中国进行针对性很强的军事演习，而且防卫预算是年年拔高，为的就是把美国拉下水，可以在关键时刻让美国帮助日本，共同干涉解放军回收台湾的行动。但是日方显然打错了算盘，就现今军事实力而言，中国在亚太地区无论是海空军还是导弹部队，对美日形成了压倒性的绝对优势。如果日方的一些政客还在执迷不悟，以为自己是原来的那个大日本帝国，一意孤行的话，哪天真的触发中国大陆的红线，那必将遭受惨重的代价，并且是自食其果。